我是阿梅。前2天志辉在这里放网，我今天跟他过来看一下有什么收获，跟我去看一下吧。哇，志辉，我看到鱼的尾巴了，你看一下，好多。哇，收获不错。哎，都在里面哎，哇，好多。我抓它。 哇，好大条！你看，哇，一下子收获这么多鱼，哇，挺高兴的。等一下拿回去煮了。哇，一下子就抓到2条了。先拿着去，你看我一下子就抓了2条鱼，把它倒在这里。哇，又抓到1条！哇，看来我运气也不错。 也有1条，别的高手。哇，1条大的。 因為嗰個好難搓隻魚仔，2隻都捉到。鲈鱼，花鲈叫做花鲈，海鱼来的。花鲈，这几条嘎啦鱼，黄刺鱼，黄刺嘎啦鱼。又抓了1条，蛮大条的，哇！咦，看还有没有？哇，又有1条，看来手气也不错。我现在把这个鱼洗干净。 把它放在篮子里面，准备要回去了。如果你们想了解更多乡间有趣的小视频，请关注乡间小梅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期见，拜拜。